我一个水缸都不管事吗？人家半辈就晓得了要顺就。哎呀，今天这瞌睡安逸了，成天天不塌的称呼。哎，又小了点了噻，笨手生的。你们睡好好了没？我倒睡得丑嘛，你倒下扶你扶下你捶一脚，像你搞那么多瞌头，哎，没有扯慌噻，我你睡错了。我还没听到，你们在100两户去睡会儿嘛100两户，凉心了，冰冷的。哎呀，这来我不好意思的了，这雨还来露，这个是要耍一天梗溜。你耍嘛，我还可以整猪草兔草去。哎呀，你先别睡，站定你耍嘛，你坐到，我去给兔儿草给猪草。那要家里去整啥子？马上大雨又来了。就搁点花甜的不？要得，快点去过。这点雨下来，这花甜还长一下。这当然我的蒲汗嘛比我还一斤不够的，这闹到那睡瞌睡，这看你像要不得了嘛。这专门耍嘛还难得耍。哎，去把屎片干铺干拔起，下把烧裤，个人睡干安逸点，免得蒲汗红会闹到我。屎片花了吗？到那儿看到我把铺干拔了嘛，拔起嘛，那可能不安逸。哪喊下那么多蒲汗嘛，闹到我睡去不安逸。那这灯儿开起来，这样没得整点饭煮焦，要黑了嘛。放进去了。前几天说等着把床单给抱不了，今天没啥子话说的啦。哎，啥子？我也说要抱蒲啊。哦。你蒲汗推得凶得很。我晚上要没休息好，白天干活那没精神。找你怪不到我家应该。啊，冬天啊，放2个水缸要热会儿的哦。那有铺盖1个人，盖2床嘛差不多噻。我一个水缸都不管事吗？人家半辈就晓得了要顺就。2口子不睡干屋，没得那种说法的哦。这你不说了，我晓得嘛。这个我倒可以给你保密，这是怪自己个儿扯蒲汗，没办法的。希望你理解就好。还我你2个睡干嘛？万一我扯蒲汗的时候，闹到你的时候嘛，你就跑来起来睡会儿嘛。我认蒲，我睡习惯那边干屋。我睡不着。哎呀，依你的嘛，只要你说让我恰当就恰当，我倒不管事。
我的老天睡床不主人哟。只要你满意，只要你觉得开心，只要你觉得状态妥当，我就不管事。我给烧锅煮饭吃去了，你要再帮我。